我们现在到巴黎啦，这次住的是 Westin， 然后进门有一个衣帽间，还挺方便的。然后是沙发和2个床，看一下卫生间。哎，这卫生间挺大的，干湿分离的，还挺干净的卫生间。然后窗口边，我本来以为是个阳台，结果只是看到酒店的中间，没有什么风景。但是房间还挺大的。我给你们说一下这个灯，第一次看到这样子开灯的方式啊，就把这个拨开来，我的天，吓死我了！这酒店年份真是蛮久了。给大家看一下我们酒店位置，这里是 Westin， 然后这个银色的呢就是 LV， 可能就是旗舰店了吧。前面这个柱子是 Vendôme 广场 ，LV 的右边拐角呢就有一个Goya，每天早上都会有很多人排队。然后往左边走了之后，就是很多奢侈品的一条街都在左边。爱马仕走8分钟，或者走7分钟都挺方便的哦。一大早10点半没有到，这里已经开始排队了喽。给大家看一下Goya，每天早上都是这个样子。但是当我晚上回来经过这个地方的时候，Goya就不排队了。这难道就不能晚一点买吗？非要早上排队？不是很懂。这个 LV 的装修呢，就是最近草间弥生的合作系列，感觉也不是很好懂。逛街 Party 蒙田大道。LV 往左呢，这边就是蒙田大道，爱马仕总店也就是在这条路上，什么奢侈品牌这条街都有哦。继续往前呢，左边是迪奥，右边就是 Burberry 和 Chanel 的店。这一家是个总店，我不太确定，但是也是不算小的一家吧。因为这次 Chanel 没什么要看的，所以我基本上路过都不进去。继续走到前面，大家看见那个红牌子没有？就是写的新年快乐，应该是专门为了庆祝中国新年挂的装饰。在前面还有一个同样的装饰，这边新年庆祝应该是到2月5号元宵节为止。在前面还有一家比较大的Moncler。说起Moncler，我就想到多年前过来的时候是10月初，特别冷，然后那时候冷的没有办法。当时从前一周意大利还在穿短袖，一下子转到巴黎冷到要穿羽绒服的地步。然后我就去优衣库看了一下他们那种轻薄型羽绒服，结果比美国要贵挺多的。那一年因为以前的汇率高嘛，后来叔叔就直接说我们买件Moncler要不要便宜一点的。然后当年我就在法国买了1件那个白色的Moncler，真的挺便宜的，那时候才700多呢。那Moncler的对面呢是 Loro Piana， 刚刚又进去问了一下我想要的小包，还是没有。再转一圈，我们就来到了爱马仕的福宝总店。大家看到楼顶上这个人在骑马的标志就是了。其实这栋楼不是那么的起眼。那我们走近看一下。哎呦，要去参观爱马仕了呢，给肤下毛被。爱马仕的商标灵感是来自爱马仕博物馆当中由恩粉底格鲁所画的水彩画而来。画里面一位小马夫正在一辆维多利亚式的风座马车等待它的主人，寓意是没有人的马车就是爱马仕的产品。真正能驾驭马车完美使用产品的是顾客自己。那我现在就准备去爱马仕里面溜达一下。我反正约了好多天了，一整个星期都没有 appointment。那进去我就不好意思拿照相机一直拍了，我给大家拍一些照片，橱窗里的包包摆料应该是挺精彩的。然后出来再跟大家讲一下我这个爱马仕总店的到此一游的经历吧。因为这个地方约不上呢，你的心态就要把它当做景点来参观，千万不要抱着拿到包的心态去参观哦。现在大家看一下店里的陈列，首先是我非常喜欢这一支蘑菇白的银扣，就跟我的包包差一个扣的颜色，但是现在非常缺银扣，就很喜欢这一支。然后是一个有点像微风蓝的 Mini Kelly， 他们店里陈列了挺多 Mini Kelly 的，像最近很火的气泡绿色啊，也放了一支，配的同样也是银扣。鳄鱼里非常受欢迎的这个薄荷绿也放了一支，配的是金扣。那我觉得这种浅绿色就配银扣比较好看，大家参考下一幅图就知道了。基本上气泡绿最近配的都是
是银口，像这个 Kelly Disorder 没想到也是有气泡绿的吧。那总店陈列的货真的是非常牛逼。那我喜欢的黄色呢，他们也陈列了一整面的墙，是配上白色组合在一起的。这一整套盘子如果你舍不得用，放在家里做装饰也挺好看的。之后呢，当然也少不了粉色，最近比较火的颜色呢就有一个梦幻紫色，和同系列深一点的锦葵紫放在一起也是很好看的。下一个呢是迷你吉普赛，可能是最近重点在推的一个包型，所以陈列了还挺多的颜色。之后呢是一个 tote bag， 这个包其实有时候会挂在官网上卖不出去，可能不是太受欢迎。然后是非常多的 mini Lindy， 这之中有一个很好看的拼色，因为它放在柜台的最上面，所以我是拿手机举上去拍的，颜色看的并不一定很准，有点像奶茶色拼了一个白色的手柄，应该不是定做，只是他们官方 Verso 的一个颜色。那之后 Birkin 和 Caddy 的陈列就不用说了，肯定是很壮观的。这一只棕色配黄色的 Cargo 我好像是第一次看见，不过个人感觉这个颜色不是很讨好。之后到了2楼呢，就会有一些顾客坐在座位上，有 sales 带着在看包之类的。那2楼陈列的包基本上就是以经典色为主了，像这一面墙呢陈列的就是非常经典的黑金配色，中间的这3只 mini Kelly 都非常非常吸引眼球。右上角是经典的亮面鳄鱼，左上角是我个人非常喜欢的一个普皮拼鳄鱼的 touch 版本，那左下角呢就是最近很受大家追捧的 box 皮。这个 Touch 版本的售价呢是10400欧元，这些包在欧洲的裸价呢其实都是可接受范围，只是根本没有本事把它们拿出来。那另一个柜子呢，整面陈列的就是黑银的配色，选的都是一些不太高调的款。最后我在小皮具的柜台里还看到了一只拼色的卡包，外面的颜色呢应该是气泡绿，里面的颜色我猜测是帝王绿，它的2个绿呢反差有点大，我反而觉得我这个反差稍微小一点，看上去更和谐一点。说来也很奇妙，我非常喜欢气泡绿在小包上的表现，但是当年牛油果绿推出各种各样的小包，我从来没有心动过，反而在小皮具上牛油果绿的表现似乎要比气泡绿好一点。那再说一下，由于我一整个星期从来没有约到过任何 appointment， 所以进店之后呢，我除了看展示的陈列品以外，我也去看了一些配货，想看一看有没有自己心仪的衣服，如果买衣服的情况下，看看能不能跟 sales 谈一谈，争取一个皮具部的 appointment。 那先跟大家说一下我看中的衣服，我一共拿了3件去试衣间试。首先第一件呢是一个棒球服，但虽然是棒球服的样子，他们其实做的就是这种非常普通 hoodie 的棉的材质。那一开始翻到的是一件深蓝色，我是有一点模棱两可的，后来看见了灰色和棕色，那这个棕色呢我就毫不犹豫，因为棕色这种 hoodie 外套好像不太多见，灰色和深蓝色实在太常见了。这一件棕色棒球服售价为1390欧元。我看中的第二件呢，就是网上这次春夏男装风非常大的一件白色外套，很薄的材质，夏天可以当防晒衣使用的类型，售价是2300欧。我身上试的这一件大小呢是46码，我个人感觉是正正好好的。最后试的是一件非常重工的衬衫类的外套，它的胸口右边呢有一个飞马的刺绣，似乎是很精致的，左侧边呢放了4个方形的不同的图案，而且是不同的材质，似乎是皮的、布的、刺绣的、橡胶这个材质，当然有一块皮大家一定要慎重，包括前面的棕色外套胸口的图案也是皮质的。但是由于棕色是外套，黑色是衬衫呢，很明显衬衫清洗的频率要高很多，所以我对这件衬衫其实是有点犹豫的。衬衫店里呢最小的尺码是48码，售价为3600欧，也是最贵的一件。我试下来觉得帅是很帅，但是价格也真的是挺高的。这一件衬衫呢，其实网上大多数人试到的都是白色，我觉得黑色要比白色好看很多。这3件衣服试完呢，我算了一下价钱，总共是7290欧元。然后呢，我就拿着衣服跟男装部为我服务的 sales 说，如果我买这些衣服的话，可不可以给我一个 appointment？ 然后他就跟我开玩笑说 with me， 我就笑一笑说你应该懂我是什么意思。然后他就恢复正常跟我说，是不是想要皮具部的 appointment？ 我说对。他说他没有权利给我皮具部的 appointment， 那我可以去问前面站着的一位女士，她是当天站班的经理，可以询问一下她是不是可以为我提供一个 appointment， 她这边是没有办法跨越部门为我提供这样一个机会的。那我就跟他说谢谢，我说如果我约上了我会回来买，那如果我没有约上的话，我还是会把这些衣服留到纽约，因为他一开始就有
询问过我是哪里来的。其实我已经说的很诚实很坦白了，之后我就来到那个值班经理那边问，当然很明显的是他跟我说真的没有 appointment， 因为我也懒得编故事嘛。我有看到网上有一些男的就巴拉巴拉说了一大堆很感人的，也不知道是真的假的一些故事，各种各样的理由啊，结婚之后刚好碰上疫情啊，3年没有出来过了，补偿妻子一个度蜜月之类的。那有些人真的是用这些感人的故事争取到了一个 appointment， 那我本来就是抱着随便碰一下运气的那种心态，有就有，没有就拉倒的。所以我的总店爱马仕之旅呢，真的是非常简单的就这样结束了。逛街 Part 2，乐朋马歇百货。今天的逛街目标呢是这个乐朋马歇百货，在这个地方。然后跟大家说一下，左岸爱马仕就在下一个路口前面一点点就是了，非常非常近。那一般进来呢，大家可以在0层楼，就是所谓的1层楼办一个会员卡、积分卡，等一下跟大家讲一下是怎么使用。然后逛一下所有的地方，负1层是男装，1楼、2楼女装，3楼是小孩和退睡的。至于左岸爱马仕门店，装修设计很美，值得到此一游，也是全球唯一一家销售 Petty H 的门店。有喜欢的小物件，咱脚可以买。包包方面陈列的都很好看，就是和我没啥关系，没有约上，咱就当景点来参观了。在乐朋马歇百货和爱马仕左岸店附近呢，有这样一家二手店，里面有很多的爱马仕和Chanel。我刚刚进去看了一下，给大家总结一下情况哦。这家店进去之后，陈列面积不是很大，4面墙都给大家拍了。店铺是提倡预约的，但是我是 walk in 的，登记一下名字邮箱后，会拿一个牌给你，上面有他们店铺所有的包。看中的款式，把号码记下来，店员就会让仓库拿实物过来。我看中了一只蓝金布的 CF， 可惜实物底部很皱，价格就是市场价，没什么可捡漏的。为节约时间起见，大家可以在他们官网先浏览所有的东西，有看中的再去店铺看实物，态度是相当好的。逛街 Part 3，老佛爷百货。我现在在老佛爷的6楼，上了个厕所，出来看到这些小黑猫纪念品，超级可爱哦！等一下挑一挑，买个什么带回去。然后我还看中了一个小的收纳小包，也是有一只小猫在上面，这个小包是15欧，准备买一点纪念品回去。我最后打算改买这个帆布袋，我感觉这个更实用一点，而且挺好看的哦。这个是凯旋门上一只小猫，这个30块钱。这个夏天配白 T 恤也挺好看的。那从6楼到7楼呢，就是去顶上参观。基本上来老佛爷的同学都会去一下吧。距离上一次来已经好久了，所以我正好去合个影，带着我刚买的小袋袋去。我发现这帆布袋里面还有个拉链，特别好用，放个手机卡什么的。哇，顶楼到了，看样子风挺大的。开阔。这边就是可以望得到铁塔的，全玻璃的，所以大家有小孩一定要注意一下。可以看巴黎的城市风景，还有就是远处的铁塔合照啦。现在来到老佛爷3楼，他们有一半的区域呢是他们自己的 second hand 二手店，是老佛爷百货自己运营的，大家可以过来看一下。刚刚官方区域呢没看到什么好的，我现在到 personal seller 这个区域来看。我前2天在另一个百货有看见这件羽绒服，1400，它这边卖800。这个区域就 personal seller 隔壁，他们也有卖一些包，不过我没有看中的，我没有问价钱。像这件 Prada 衬衫呢是295，我前面看到这一件挺好看的，260块钱，但是码太大了，它是 UK 的10码，我穿不了。不然这件还真的挺好看的，就是他们很标志的这种重工蕾丝。这个黑白花我觉得挺难看的。这个 Fendi 2100，不算特别合算吧，就还行。这个 Paul & Joy 猫猫外套890。我觉得 personal seller 这区域稍微整齐一点，他们官方那区域有点摆得太乱了。逛街帕尔市马黑区小众店，刚刚逛的第一家店呢，就是这个小狐狸，然后自己买了顶帽子，给叔叔买了个 T 恤。
再往前走一点，那边有一家非常有名的叫 Mercy 的买手店。基本上如果要开始逛的话，就从这一块开始。然后我标记了非常多的店铺，在这里面就要靠大家自己挖掘了。如果我有逛到好的，会继续给大家拍。Mercy 从门口走进来，那是一个餐厅，还有卖书一样的地方。渐渐往里面走呢，就可以看到大家都在逛的这个地方啦。这边帆布袋是35欧一个。T 恤的话55一件，卫衣85，帽子也是85。这边有个蜡烛，我还蛮喜欢的，48块，但是很重，这个东西带回去做的蛮逼真的。这勺子也挺可爱的，应该是放在 salad bowl 里面有的吧，49还不便宜的。这个也是蜡烛，做成 hot dog 的样子，35。近看是像挂在厨房里的钟，75。cupcake 的蜡烛20块钱。这一面墙上是各式颜色的布的小药包，不知道多少钱。这个牛仔小零钱包呢是40，上面还大的帆布袋。一个小台阶走上来就是这个很有名的彩色帆布袋，也是35一个。最后买了一个小的帆布袋，但是这个大小还蛮实用的，不过也不便宜，19块钱，就当纪念品啦。从刚才这一层楼上来的话，2楼全是居家用品，我就不仔细看了。我超级推荐大家逛这家，它里面有很多买手的牌子啊 ，Sander， 然后 Louis， 还有 Other Arrow 会有一些。我反正逛得挺开心的，虽然只买了一顶帽子。给大家看一下大概有些什么品牌，挺好逛的。虽然现在打折的东西不是很多，我其实有看到一件上衣稍微有点贵，所以后来就没有买。但是这里真的挺好逛的，我觉得牌子很多，而且里面逛的人都挺时髦的，蛮有意思的一个地方。这一家超级推荐来，他们也有官网，可以提前在网上看好你想要的衣服的话。现在路过一家店，从来没有见过啊，给大家看一下，大概价位都是3位数的，500块钱以内。那为什么要给大家看这个店呢？因为有一个 Lindy 的平替，这一只放大一下我就不进去看了，因为我不是很有兴趣，但是我觉得这个包真的长得还挺像Lindy的，有兴趣的同学可以过来看一下哦。终于轮到吃饭了，吃饭前还是忍不住先说一下购物。我们刚刚从那个 Level Machine 的百货公司出来，今天就是我们设今天为 Privilege Day， 就是可以积分的那一天，所以我们大件都堆在今天买。先给你们看一下我朋友买的最大件，就是这只 Loro Piana 双肩包，居然很巧的是昨天来了一只这个红棕色，然后 sales 就给我朋友留着了。最近欧洲比较常用的2个颜色呢，一个是米色，一个是粉色。另外就是我自己买了一只黑银的平替，买的是 Maison Margiela 的包。今天晚上回酒店给大家开箱一下这几天到底买了一些什么东西。那今天买完东西，我们出发去吃一家米其林3星的餐厅，是我们朋友的哥哥突然间订到的，所以我们穿衣服上面都没有准备。昨天打电话问了一下，说是 casual 就可以了，我真的就穿运动裤去了。是一家环境非常好，在森林公园里的餐厅。等一下到了给大家拍一下环境，给你们看一下我今天带出来的小包包。就是昨天买的这个 Messy Paris， 居然还被别的店员夸了，我把我笔名放在里面正好。这个餐厅是在16区的一个公园里的，然后非常好看的环境，像一个白色的小城堡一样。给大家看一下餐厅名字，叫这个，应该是在这一栋白色的小庄园里面。我觉得它对面这个房子我也很喜欢现在进餐厅看一下。这是22年摘了3星的餐厅，这个餐厅的盘子、圆圈餐具，还专门给我一个小凳子放包。看一下这边环境，这个装修真的蛮不错的。外面的环境都有人就不好对着拍了。然后午餐菜单比较简单一下，前菜、主菜都是2选1，我准备选 scallop， 这个料香牛肉和巧克力。
这个上的是前菜的前菜，这一道是熏鱼做的，然后是一个各种海鲜压成的沫，可能是汤之类的。这个吃到下面居然不是汤，是真的海鲜的肉，可能就龙虾之类的。哎呦我的天，这人埋头逛了那么多天街，终于知道带我出来了，赶紧扶我起来，本厨师小狗可不得考察一下米其林餐厅环境吗？快拉个远景，这皇宫一样的餐厅我得好好合个影呀。看我这位置有点低，把我举高高行吗？嘿嘿，这样好。我觉得这个餐盘比纽约的3星好讲究啊！你看这餐具里都能印出你的样子。我们叫的都是那个 scallop 吧？这样好吗？可以看。这是我最喜欢的海鲜啦。他们这个 scallop 旁边还配了一个刚刚没有听懂是什么，上面的酱呢是 honey mustard。哎，给我拍一下你的。哦，这个牛骨髓，这个摆拍真的好好看啊！然后这是黑松露，哇，应该点你这个的哦。不错不错，这个看上去因为我不爱吃 scallop。很不错。我点的是个小牛肉。叔说这是牛脑，如果事先知道是牛脑，我可能不敢点。但是误打误撞这道菜简直绝了。这个呢是配的土豆泥，我的这个牛肉呢，下面的酱是用同样的部位的牛油熬出来的。他们点的是鳕鱼 cold fish， 上面是鱼子，然后这个是什么？煎的酱，可以直接配着吃。煎的酱。我的甜点是应该是巧克力蛋糕吧，旁边配的是 pistachio， 可能是冰淇淋哦。这个好好看，对啊，好漂亮，好精致啊！这个是什么？再介绍一下。这个叫 Le Bolland， 里边是 Bolland 的冰淇淋，蜂蜜做的。然后这个是非洲菊花瓣，但是可以吃的。这个很好看。这个整个就是巧克力，下面一点点饼干底，然后是70%的可可。厨师说是不容易发胖的。最后上了一个小甜点，这是杏仁的，这个是一个柠檬慕斯。我们现在已经吃完了，总共用餐时长的话是2个小时45分钟，所以如果大家有打算来这个地方吃饭，一定要有足够的时间，因为它离游客区也是比较远的。那中餐吃的会简单一点，不会花太久。如果是晚餐10几道的话，那种吃起来真的很累。总体口味我觉得是 OK， 在3星的中餐里面已经属于做的比较认真的，因为我吃过的3星中餐都比较马虎一点，晚餐才会比较正式。但我觉得这里的中餐还是属于发挥的挺好的。我印象特别深的就是那一道小牛肉的菜，它居然吃出了鹅肝的味道，而且我们所有的朋友都觉得有一股鹅肝的味道，说明它那个肉真的做的特别嫩。那我的那一份配的土豆泥里面也是放了黑松露的这一道菜，是我今天最喜欢的菜，加上这是一个唯一在森林里的一家餐厅，环境真的很好，所以还是可以建议大家有时间来试一下。价格的话是210一个人，但是这是没有配酒的价格，如果配酒的话就会另算。好了，该草逛下景点了。那我来法国虽然不去景点，但是铁塔还是要来逛一下，对吧？看，要带我们小狗来，我们炳明第一次来，还是要给它合个照的哦。狗生高光时刻，在这个桥的这一边的地方，现在专门有人拿着红气球可以给大家拍照的，10欧一张，50欧打包。如果大家没有人拍照的话，可以来这边找一下。现在站在铁塔下面的一座桥，大家开始在这个桥上面挂锁了，看见没？原来的那个索桥呢，在金色的那个桥的再后面2座，靠近巴黎圣母院附近，都被换成玻璃的了，因为承重已经受不了了。大家现在就转换地方。来一个时隔9年的回忆杀吧。下一个景点是凯旋门。凯旋门是与古罗马建筑相关最有影响力和最独特的建筑类型之一，本身具有庆祝军事成功之宣传性质功能，也是中世纪教堂圣坛入口上方拱门的名称。最后一个景点就是香榭丽舍大街，
它被誉为巴黎最美丽的街道，有很多奢侈品商店和演出场所，还有许多著名的咖啡馆和餐馆。前面有安利旗舰店的新装饰，我们一起去看一下吧。哎呦妈呀，这个大大的草间弥生真是有点吓到本小狗了。这家艾瑞门店人非常多，大家不妨考虑去其他门店购物。隔壁的迪奥门店就漂亮很多，仙气十足，饼饼很喜欢呢。香榭丽舍大街是连接着凯旋门的，游客必打卡哟。最后一起来看一下战利品吧。那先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在 Outlet 就是河谷村买到一些什么。最大件的呢是我朋友的这件 Loro Piana 的马甲，专柜是5000多，然后他买的是2000多。其实跟我看上那个毛毛包完全就是一样的材质，但是大家想一下那个小包这样子2000多，这个这么大的一件衣服用了很多料子，也是只有2000多。然后它还是一件双面穿的衣服，我们都觉得把毛毛这面穿在外面比较好看。然后我放一张他背着 Loro Piana 双肩包的上身图给大家看一下，当时穿的就是这个马甲。那还有一个呢，好像是近半年在河谷村新开的一家店，就是 AMI， 很受法国人欢迎的一个牌子。其实我们在法国期间 AMI 正好有 sample sale， 但是排队超级猛，我们就没有打算去。那她给她老公买了一件 T 恤，就是一个白标，非常低调的。但是 AMI 我特别喜欢它的原因呢，就是它的材质比较好，都是重磅有机棉，所以这个牌子款式虽然简单，但是重在比较喜欢它的材质。那我自己是买了一件粉色的衬衫，是一件男款的衬衫，但是我觉得这个深粉配浅粉的颜色特别好看。我穿稍微有一点大，肩膀这儿还可以，但袖子特别长，我就把这个袖子翻起来穿就好了。再来呢，河谷村有一家店叫 Kids Around， 如果要去给小孩买衣服的话，基本上所有的品牌全部集中在那里。他们的独立品牌店里面都是没有小孩衣服的。那我先给妹妹买了这样一件 Lewin 的背带牛仔裙，它这个扣子是可以打开的。然后呢，在我朋友的提醒之下，我给自己也买了一件，我买的就是14岁的尺码，8岁的117， 14岁的他们定价就是126，稍微贵那么一点点。这个里面配一件白衬衫穿就挺合适的。另外还有一件 T 恤我们都看上，但是没有14岁的尺码，所以只给妹妹买了一件8岁的，就是 Croy 的 T 恤，它这一边是整个做的镂空刺绣一样的感觉，穿在身上就是很简单的一件。这一件 T 恤应该是50欧元，整个法国的话满100欧元都是可以退税的。之后就是一些市区专卖店买的衣服，那首先是我自己的一件 AMI 的 T 恤，这个是我提前在他们官网上看好的，店里并没有陈列出来。那在法国的官网上全部把你要的款式看好之后，就存个图在手机里给店员看，他们就会去帮你后面找。这件 T 恤是75欧，然后是给叔叔买了一件卫衣，这是他出发前要求我给他买的，因为我自己有一件这个卫衣带帽子的款，他想跟我买一件情侣的。那我当时看了2个选择，一个是同样带帽子的拉链款，一个是没有帽子。其实我不太建议大家买有帽子的款，因为这个重磅有机棉真的非常重，整个帽子放在后面，你穿起来的话，脖子不好的人可能会觉得压的比较重。建议大家买的呢就是这种圆领款，就不存在这个问题了。最后呢，是我给自己买了一双这种米咖色的袜子，就是打算配的这个卫衣穿是深浅不一样的米咖色，到时候放在一起穿应该挺搭的。还有一些专卖店买的呢，就是这个小狐狸的 T 恤，其实我是很想给自己挑一件的，但是没有挑中什么款式。那叔叔呢，因为体型比较胖，所以我没有给他挑这边胸口小 logo 的款，不然他整个这个胸啊肚子啊就会很明显。如果穿的是比较单一的白色的话，我就给他选了这个大的图案。那因为我自己没有挑中 T 恤呢，为了跟它配在一起，我给自己选了一顶帽子。之后在马黑区的一家买手店选中了这一顶 Other Arrow 的帽子，打完折是52块钱。其实如果我是先逛到这顶帽子，可能我就不买小狐狸的这顶了，因为这个帽型会比小狐狸这个更好一些。原本我是不太喜欢这种后面镂空的，但这个帽子呢，它前面这个帽檐特别宽，那上面宽的话，下面就会显得脸比较小，就造成一种头包脸的错觉。我觉得这个帽子帽型真的还挺不错的。然后一些零零散散的东西呢，首先是在老佛爷的香榭丽大街那一家店买的一件衬衫，打完折是88块钱。那这种没有满100欧的话就没有退税了，牌子我就不太懂了。
这个衬衫的话，就拿来搭各种背带裙、背带裤，特别好看。我是挺喜欢这个领子，还有袖口的。那这一家香榭丽大街的百货店呢，它是非常年轻的那种潮牌集合的感觉，和大家印象中的那一家老佛爷是完全不一样的定位。我觉得年轻的同学还是很值得去逛一下，里面还是可以淘到好东西的。2、3线的品牌会居多一点，1线的话可能就是在顶楼有一些 Prada 之类的鞋子什么的比较多一些。Moncler 的衣服也有，但是 LV、Chanel、迪奥这种是没有的。那最后一件零零散散的买的就是给妹妹淘的一件小孩的衬衫。这个衬衫其实买的时候有一点犹豫，我怕这个她会穿的不太舒服，但实在是因为我很喜欢这个星星图案的设计，加上它有一点红色的小爱心点缀，觉得还蛮可爱的，就买下来了。品牌的话我也是第一次看见，是一个意大利的品牌，它是200多打到80块钱就买了。然后来跟大家介绍一家叫勒蓬马歇的百货店。我很多年前来的时候是不知道这家百货店，那时候大家知道的都是老佛爷跟巴黎春天嘛。那这个百货店应该就是 24S 旗下的，还有一个稍微有点复杂的购买攻略，你需要在巴黎待3天或3天以上才可以应用得到，但是呢非常划算，就是可以开一个这个勒蓬马歇的会员卡。那开卡的要求呢是你第一天要买满500欧元，用这个卡扫一下，里面就会显示你买过500块钱了。之后的6个月之内，你可以选择1天作为你的 privilege day。那这一天呢，整个商场所有的品牌都可以积分。1楼的奢侈品牌像 LV、迪奥、Chanel 这些都是积5%，1楼以上的一些不是太贵的品牌的话，都可以积10%。那这个积分的钱呢，就会在你这张卡里面显示。当然，你 privilege day 那天所有的购物都记得要拿这张卡扫一下。那5%和10%的钱积在卡里面呢，之后的有效期是几天我们不太清楚啊，但是我们就是第一天500块开卡，第2天积分，第3天就拿去用完了。对于游客来说呢，你就需要花3天时间，每天都要去这个百货。但是这个好像是巴黎唯一一家奢侈品也有积分和折扣的店了。那我们的使用流程呢是这样子的，我朋友开了一张卡，他第一天给自己买了一双 Loro Piana 的鞋，是790欧元。那第2天呢，我们其实就看好了2个大件。首先呢，就是这次我朋友买的最满意的一只包包，我们整个行程只买2个包，对吧？因为一个它的包包呢，就是这只 Loro Piana 的双肩包，售价是2500欧元，那招5%的积分就可以积125欧元的钱。而且这一家商场积分和退税是分开的2件事情，完全不冲突。那我自己也买了一只包包呢，也是我们在开卡的时候就已经看好的，是这只 Margiela 的叫 Snatched City mini size 的包。这只是山羊皮的，其实我本来也有看中一点那个光滑的牛皮那个版本，但那个版本全巴黎都没有了，因为我最近不是缺一个黑银的包吗？所以我就看上了这一只包。那它除了可以肩背以外呢，还可以这样手拿。但手拿的话，我觉得不是很和谐。最主要的方式就是用它里面配的这根肩带作为单肩背，它的调节范围也是非常长，是2根肩带对抽的那种方式。那我这个包其实还有一点小小的问题，是我买回来之后发现它这个扣很松，就给大家表演一下。非常容易就可以打开了。第3天我们本来就要回到百货去用积分嘛，于是我又把这个包带回去了。然后店员真的态度非常非常好。第3天的店员呢，并不是我第2天从他手里买包的那一位店员，然后我就跟他反馈了这个问题。他说你现在把包留下，我们帮你送回意大利去修，而且可以帮你再寄回美国。那我就跟他说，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我在海关退税的时候包就不在身边，没有办法给海关检查了。然后他们说这可能是个问题，那你就不能退税了。之后呢，他们就马上帮我联系总部，问如果是客人回到纽约，可不可以选择在纽约的门店，让纽约的门店帮我送回意大利维修。后来总部那边回复是可以的，并且留下了我的个人信息和我愿意回到美国哪一家门店去进行维修，然后他们再提前和门店打好招呼。所以我觉得全程这个服务态度我真的是非常非常满意。那这只包呢是1490欧元，这个牌子是可以积10%的积分，所以我就是得到了149元的优惠。那我朋友呢第2天还买了2双鞋，这个呢是他自己的同款的另一个颜色，这一双呢是给他老公的颜色。那这种呢都是非常基础百搭的颜色，夏天和冬天穿都很不错。那第3天回到百货的时候呢，我没有看上其他任何东西，于是我就用积分买了一条迪奥的丝巾，就是他们这个经典的千鸟格。剩下来积分呢，我朋友买了一件Sandro毛衣，我给大家放张照片在旁边。然后还有一个零零散散的零头，我就给我女儿买了一个小的蓬蓬裙，因为他们的顶
顶楼是有卖童装的，这个蓬蓬裙是30块欧元，也不贵。如果想要最后把一些零零散散的零钱花掉的话，可以去顶楼买一些小孩的玩具、衣服什么，我觉得都蛮实惠的。然后很不幸的是，第3天我去顶楼办退税的时候，在路上我又看上了一双鞋。就是这个 Chloe 和 Moon Boots 的合作款，其实我本来就是打算买一个 Moon Boots 的，但是一直没有想好买哪个颜色。当然呢，也是看中这一双的，但是这一双原价是850欧元，我觉得有点贵，因为毕竟这种鞋穿到几率不是那么大嘛。当然，我有一点小小的私心呢，就是欧洲回去之后我又要去滑雪了嘛，那去滑雪的地方的话，还是挺适合穿这个 Moon Boots 的。那我看到这双鞋的时候呢，它正好打6折，柜上就放着一双我的尺码，我买的是37到38码，因为我自己是37.5，穿上完全正正好好，特别可爱。于是我就把这个鞋拿下了。那这个鞋呢，折后是510欧元。那我朋友就说让我用自己的护照再开一张积分卡，我们觉得这个真的想法很好。这样子的话，在之后的6个月，如果我们再返回巴黎的话，我们又可以激活一次 Privilege Day 了。我们现在晚上回酒店了，我来接着给大家说一下我们这次旅行买的最重要的一个爱马仕，一个劳力士。那首先是爱马仕的卡包，这个呢我们是在法国的官网上定制的，官网给出来的标准信息呢是8到12周。那我是在感恩节之前订的，所以他当时跟我说最晚8周到货。我朋友大概是在圣诞节那个月订的，那个时候呢就说12周到货，但实际上呢我的2周就到了。那我朋友这个卡包呢是3周到货，所以在11到12月的高峰期间，大家可以掌握一下时间节点。那我觉得不在高峰期间，估计2周都能到，但是最好还是要遵循官网8周了，总归要考虑一下最差的情况。那前提是欧洲一定要有朋友给你收货，我们没有考虑过让酒店收货，因为朋友的哥哥住在这儿，我们就定了寄到他家里去。那官网的定制流程很简单，你自己进法国的官网，你就可以看到这个 Kelvin 的卡包定制页面，它只有2种皮质 Epson 和 Swift 皮，我们都选了 Swift 皮，然后选择内外的颜色。那我做的呢是牛油果绿，拼应该是竹子绿，我朋友做的是金棕色，拼的松柏绿，也是我自己非常喜欢的一个绿色。那这个呢就是全网最便宜的马蹄刻印了，就是这个 Kelvin 的小卡包。 Epson 皮应该是282欧元， Swift 皮呢会稍微贵一点，价格我不记得，我倒是贴在旁边。最后还有一点呢，就是可以选择刻名字，我是在这个地方刻了一个77，那我朋友呢刻的是英文字母加上一个小的符号，就是流星标啊、四叶草这种都是可以自己选的。还有一个选择好像是把刻印刻在这儿，那我们选的都是刻在外面。那这个卡包定制流程就很简单了，最重要的就是有人帮你收货就可以了。那最后一个重头戏呢，就是劳力士的表。我好像是有陪买劳力士的体质，2次陪朋友来欧洲都买到手表了，不同的朋友买的都是日志，给大家近看一下。这一块是一个星星盘的日志，它的每一个数字都是一个小星星的造型，其实不是钻石，是小星星，钻还是圆钻，外面刻了一个星星的造型就比较好看。然后是一个巧克力盘，尖的是玫瑰金。店员呢跟我们介绍说，这个玫瑰金就是在普通的剑金上再做一层加工的工艺，会使得这个颜色不容易变色，所以一般的剑玫瑰金会比剑金要贵一些。那这个说明一下，我们是在表行买到的，因为劳力士的专卖店呢，目前欧洲都已经是不卖新表了，连 waiting list 的客人都已经饱和了。现在乌瑞士非常推崇的呢是劳力士官方认证的 Print On 2手表。那我朋友就是想买一块新表，所以我们是在表行淘到的这一块，售价是19150欧元，退12%的税。那最后还有2件非常小的东西呢，就是我买到的帆布袋，因为宇宙的尽头就是帆布袋，在法国最安全呢就是用帆布袋了。这是在 Macy 的一家2手店买的，是他们标志性的店名，和下面写了一个 Paris。 非常受欢迎的是一个比较大号一点的帆布袋，是35欧元，我选择了买小号，因为这个小号的造型我平时不多见，可以拎一个 iPad 刚刚好，是19欧元。最后一个东西呢也是一个帆布袋，这是在老佛爷百货的6楼买到的。我非常喜欢这个凯旋门上小猫还有这个小女孩，这帆布袋拍照都很上镜，另一面是一个 Paris 的气球造型。这帆布袋是可能我这次除了包包和鞋子以外买的最满意的东西。好，那以上就是我巴黎所有的购物啦。明天呢我们就要准备开车去根特了，那比利时见，拜拜。